然后点外卖点腻了，都可以吃它哈，老婆。而且咱们半夜吃也不用担心有负担，热量不高，100克678千焦，没有油没有糖，配料表特别干净。天总是我女神，老婆真的，她是我榜样，我天天看她直播。老婆们，我推荐你们多看看天总直播哈，就是非常的，怎么说呢？看他直播会有很多启发。看一下弟弟，我脸开了瘦脸，老婆啊，就是那种清醒大女主的那种天总，所以他是我的榜样，他是你的女生，你就喜欢看我，那老婆啊，老婆。真的不管别的吧，咱们就看这个主播他传递给大家的，如果他是正向的，那么真的说明是好的哈，老婆。所以我只看他传递好的东西，他不好的东西其实我也没看到，我也不懂，我也不知道。什么发色？这个是那个灰粉吧，类似于灰粉色，淡淡的粉。干杯，老婆！哇，好爽！姐妹们先领券哈，领券之后今天有活动，1罐可以优惠6块多，2罐便宜10几块钱，3罐便宜20块钱啊！变得好瘦，没有，我开了瘦脸，我每天都是这个样子呀，只是这个发型比较显瘦吧。后面是弟弟，老婆。11月开始看我直播，刚才数了一下，在你这里累计拍了47罐。11月份，哎，11月份我去年11月份我不是做了满10送1的活动吗？宝宝，你领了鸡爪没有？领了没有？天哪，老婆，47罐，从去年11月份开始到现在，哇塞，太牛了！老婆进9罐群啊，再请你吃1罐。进主页的9罐群啊，从今年1月份累计拍满9罐的，我再请你们吃1罐500克的鸡爪哈，老婆，41罐啊，41罐，没看错了。掌中宝全部都是保留的，中间划开了一刀，里面是划开的哈，里面的骨头没有发黑发乌的，非常 Q 弹，非常好吃，老婆，真的我说多少都没有用，真的直播间的反馈就是最有力的证据哈，姐妹们，283单了，感谢老婆们，给老婆们支持啊，马上300单了，马上300单了哟，早拍早发啊，在我直播间拍优先给大家制作发货，今天拍没上午发走啊，发顺丰冷链泡沫箱冰袋保温袋，就是你们收到手能尝到新鲜现做的这种口感哈，老婆，嘎嘎香，没关注但天天刷的，哈哈。给宝宝是卡灯牌，感谢宝宝啊。微辣辣嘛，它这个微辣辣度就类似于普通炒菜辣度，螺蛳粉、火锅差不多，大部分人都能接受的。如果咱们第一次吃瓦味觉得哇塞微辣好辣，没关系，你把辣椒往下刮一刮，然后你就发现越吃越爽，越辣越想吃，越吃越上头那种感觉。然后它这个辣吧，它还不是那种一直辣一直辣，辣的很痛的那种，它是这个辣度在嘴里面维持10几秒就消失了。然后咱们觉得辣的时候喝一口，咱们送的这个酸角汁好不好，老婆？酸角汁送给大家的哈，拍1罐送1份，拍2罐送2份，拍的越多送的越多。喝一口马上解辣了，好好喝酸角汁。老婆们，感谢老婆们卡灯牌，好香，香香辣辣的小鸡爪，酸角汁贴酸甜甜，跟老婆们一样是的，老婆。酸角汁是云南特色哈，老婆，
云南的一种甜酸